What's going on, guys？ 又到了新的一期呢。这期跟往期不一样，是因为我们不是教你们怎么样去做教程，又不是 vlog， 因为这期是纯为粉丝你们准备的，其实是粉丝福利。因为我之前答应过大家，我超过5000粉丝会分享一些福利给你们。在录视频的此时此刻，我应该已经超过了8000粉丝，1个礼拜的时间，非常感谢你们。好像是因为我的视频被推到了某页的封面上，也是因为你们长期的互动，让 B 站觉得我比较活跃吧。谢谢你们。那为了感谢，然后我想分享一点小小的心意。那因为我是新 UP 主，我还没有抽奖功能，需要有一定的互动量，所以呢，在这我不能给你们抽奖。可是我说，为什么不分享一些我最常用的一些素材库给你们？可能这个对你们更有帮助，而且每个粉丝都能有一点点我小小的一个心意吧。那这个素材库包括了字体、音乐、音效，还有一些插件。整体来说8到10 G 的内存吧。如果你是喜欢摄像，而且是 vlog 或者是刚进入摄影行业的，或者想做 UP 主，我觉得这个可能对你是真的一个很好的小福利。那我们来说说到底包含了什么。那首先是字幕，字幕这个东西也是有版权的，特别是如果你要用商业字幕的话，这个是非常要注意的一件事情。那我分享的这些字体呢，都是开放式的，所以你们可以随便去用它，不用担心，中文和英文都有，而且包括了一些我常用的一些字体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字体安装非常简单，打开文件夹，然后选你们想安装的字体，双击，然后左上角有一个 File 安装，文件安装就可以了。那我知道有朋友喜欢我的 BGM， 包括我 Vlog 和我的旅游的视频里面都会分享一些 BGM。那这些音乐是我长期累积下来的，一部分是从 YouTube， 有一部分是从 Epidemic Sound 和 Atlas。因为我在那上面有一个账号，所以我会去买一些音乐。这样呢，我分享给你们，它也没有版权，所以的话你可以随便去用。那我个人建议，如果你是要用它的音乐，在你的简介里面还是提名一下，这样会比较好。那第二就是音效，音效也是一个非常好玩的东西，为了让你的视频更上一层楼，音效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这里呢，我也分享一些我最常用的音效，也是因为我做商业片和拍一些视频的时候累积的素材，里面包含了室内、室外，包括环境的这些音效，动物发出来的声音，走路声、打电话声、脚步声等等之类，很多你们可以慢慢一点点去翻。我觉得对你们应该还是有一定的帮助的。我还想分享给你们一个综艺节目的素材包，这个是我当时找了很久，我从国外回来以后，就是要接触很多像国内的这种剪辑和这种 style， 所以他们喜欢用一些特效声，特别是台湾的综艺节目。所以呢，这个综艺包我觉得是非常的方便，里面有一些文字插件的模板、动感表情、特效和音效的这个效果，然后可以下载下来，添加到你的视频。怎么用就直接拉进来，就是因为它们都是 PNG 或者就是 Alpha Channel， 就是透明的，所以直接拉到视频里面就可以直接用了。就这么简单。还有想分享给你们的是个别的 overlay。overlay 其实跟模板是一个道理，它是一些效果上面的 overlay， 比如说云啊、雾啊、闪光、灯光、镜头的这个反射等等，你可以用在你的视频里面，添加一些艺术感，或者你可以把它用来为转场，或者就是你想拍一些特别效果的场景，可是你却没有那个道具，比如说雾，你就可以添加到你的这个场景里面，这样感觉整个环境是带有雾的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直接拉进来，放在你的想要的层次的上面一层。还有就是好多东西想分享给你们，就是插件。我会给你们一个 Red Giant Magic Bullet 的一个插件，这个插件非常好用，就是如果你喜欢视频上面的调色的话，你都可以用，直接打开，然后它里面有几十几百个吧，我都没有数，就是预设吧，等于就是自动帮你调色，而且可以加一些比较好的一个工具的效果。所以如果你喜欢拍一些 vlog 或者旅游片，或者是想做一些简单的有艺术感的片子，我觉得调色是一个必要的一个过程。这样下来的话，应该满足了你所有后期的一些需求，字体、音效、润色，加一些特技效果等等之类。希望对你们有帮助，也再次感谢你们长期以来的对我的支持。希望我们可以继续的加油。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节目，记得留言、点赞、投币，然后可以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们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摄影摄像，那想学习更多的教程，包括 Lightroom 调色和后期视频的教程，不妨关注。近期我还会发一些干货。我是乔治，我们下期再见。